这是一期特别的视频，因为今天我的配音师请假了，所以我只能自己上了。这次的旅行我既紧张又兴奋。紧张是因为船上没有朋友，兴奋是因为可以和众多的优秀创作者见面。因为我从不露脸的原因，可能会导致我这次的旅行相当孤独。上船后的第一件事当然是吃了。不要问我为什么戴个头盔上船，看了官方的视频你就知道了。哎，你怎么在这里呀？天哪！话说现在有点无聊，我们去拍拍风景吧。哎，等等，先别晃，我好像见到了。小姐姐要合个照吗？不要。可以加微信吗？不可以。好伤心啊！那算了，拜拜。186。能不能找个灯光好的地方，不要把我们两个现在很好。然后祝你这一期的那个播放量爆了。哎呀！由于我的性格比较活泼，积极参加各种聚会，所以很快就认识到了很多新朋友。3、2、1 ，Cheers！ 年纪快乐！创作人方舟。这一天我起得很早，吃个早饭，感受着海风，因为今天除了上课，我还有一个身份。今天我是摄影师。好不好看？好不好看？好看。真的吗？照一下。真的。在船上的120个小时里，发生了太多有趣的事情，我没办法用镜头把所有事情都呈现给大家看，也错过了许多有趣的瞬间。您来的时候是在老长小腿。不要拍我了。见到这么多优秀的创作者后，我心里出现了一个问题：我所做的真的达到自己的要求了吗？很显然没有。这一次旅行，我见到了很多自己的不足。每个人的枕头底下都有一个梦，而我也正在向自己的梦想一步一步的迈进，通过行动活成自己心中喜欢的样子。So high, so